你可以说我灵活性不行，但是你不能说肌肉男形象不行。我报名了手机大秀职业模特的面试，我让你看看我这个身材是如何碾压专业模特的。兄弟们看见了吗？这才是肌肉男现实生活中的待遇，美女身材。到了啊，进去。兄弟们看到没？正儿八经的大秀平面模特面试 ，Just do it。小姐姐，您就照着他给我画就行，画出那种超模的感觉，辛苦你了。哎，你这有眼线笔吗？有的，有是吧？有就行。帅不帅？啊，这个也是。老师，这是我们给你准备的衣服，最大码的。最大码的是吧？对。行，那我就试一个。好。衣服太紧了，节目组怎么搞的？就给肌肉男穿那么紧的衣服，有剪刀吗？改一下。这个衣服确定撕坏不赔钱。那我真撕了。起活，西装成背心。现在请叫我西装暴徒。你也是来参加比赛的吗？是。你认识我吗？你打开抖音，你搜孙良轩，看见没？哇，400多万粉丝。我看你也挺有气质的，谢谢。就是有点细。你看那么多人，好像就除了我都是职业模特，你也是吧？以前在国际 T 台走过。啊，国际 T 台。走过一下。啊，我也是。我给你走一段，你看看。好啊，要不咱俩一块走，热一下身。没问题。从那里吧。我给你走一段。你走我后面。你不要挡我镜头，那小伙子毛躁，一看就没有什么经验。兄弟们，到达预赛区了，咱们来看看今天的对手质量怎么样。现在这次不紧张了吧？不紧张，胳膊都比我细，我紧张什么？老师们好，我是孙良轩，来自江苏徐州，现在是一名健身博主，很高兴来到咱们荣耀剧目的大秀现场。我之所以把咱们的小剧目挂在脖子上，是为了随时让我的老婆能找到我，无论我在训练还是在工作，她都可以随时找到我。爱老婆的男人。如果你在举哑铃的时候，你老婆打电话，你要马上放下哑铃去接听她的电话。对。直接就可以接听。为什么把小剧目挂在胸前呢？是因为我觉得我的胸肌是我最自信的地方，所以说我把咱们的小剧目挂在我最耀眼的地方，让它跟我的身材一样耀眼。抱歉，老师，我接个电话。喂，老婆。上回说拿冰箱你也没拿回来。我在台上呢，直播呢。挂了，拜拜。不好意思了。哎，梁轩，作为东北爷们儿，我服你啊，爱家。我觉得这个手机，我们的小剧目非常方便，尤其是我平时喜欢户外运动、跑步、爬山，然后骑单车，这样的话我就不用再单独打开手机，直接看小剧目就可以看到我骑行了多久，运动了多少时间啊，对我来说很方便。而且这个小剧目还有一个我觉得更棒的就是，跟我老婆一起自拍的时候啊，这看的比较方便。你能看见？对，她自己能看见自己样子，所以说就不会再把这个锅甩到我头上。爱老婆生气啊。